赐我一颗清洁的心，好叫我能看见你；赐我一颗谦卑的心，好叫我能听见你；赐我一颗爱心，好叫我能侍奉你；赐我一颗信心，好叫我能住在你里面。让我珍爱生命与世人，如同神因人类无限的可能性而爱他们。让我像他一样耐心等候，让我像他一样判断而不轻易定罪，让我遵行你的命令而不瞻前顾后。这样你就能使用我。或许你愿使用我，即或你不使用我，又有何妨？在你手中，每一刻都同样有意义，有美善，有荣耀，有平安。